相信许多学佛的人应该常听到业障这个词，它是佛教专用语，什么意思呢？简单来说，就是指一个造恶业所感召来的果报、障碍、不顺。正所谓万法皆空，因果皆空，一个人可以不信佛，但不可质疑因果。福祸无门，为人自照，善恶之报如影随形。一个人种下什么样的因，修什么样的业，就会有什么样的果报，真实不虚，丝毫不爽。我们来看业障的分类，首先是重业障。一、重业障，其一，念佛或诵经时，越念越累，越烦，越紧张，越怀疑，越恐怖，越念气越短促，气不能调顺，代表着这个人业障很重。其二，越念脑子越乱，妄念纷飞，无法调伏，有时胡想到天外，清醒时挤过了很久。其三，念佛时胡想一通，佛号成了顺口溜，或者赶着时间念，敷衍了事。其四，打不起精神念佛，犯昏沉吊举的毛病。我们可以来看一则公案，或许能够明白。在南宋的时候，有一个宰相名秦桧，这个秦桧本来也有一点善根，所以今生很聪明，并且在当时的考试得到第一名，中了状元。但是他做官之后，妒贤嫉能，就造了很多罪业，尤其是对于岳飞、岳武穆，他把岳武穆陷害了。他造的罪业很重，地藏王菩萨因为和他很有缘，就想来度他。我到他那儿，只要他能念一个佛字，我就可以赦免他一切的罪业。于是地藏王菩萨就化身现一个比丘像来见秦桧。当时秦桧看见和尚来了，也就招呼这个和尚和他谈话。这个和尚劝他说，你应该念念佛呀，你这么高的地位，需要向善啊。秦桧就说，那何必念呢，他内心连一个佛字也不肯说。地藏王菩萨起初想的是，只要他说一个佛字，就可以把他所有造的罪业都赦免了，可是他就不念。这时地藏王菩萨就显了神通。显什么神通？用他的拂尘，就是我们42手的白拂手，出家人带着这个东西是预备赶蚊虫的。地藏王菩萨用拂尘这么一拂，秦桧身不由己就跪了下来，想要起身也起不来。于是地藏王菩萨就把手伸出来说，你看看我手写的是个什么字。地藏王菩萨的手上就写一个佛字，只要秦桧说那个字是佛，这就把他的罪业消除。结果秦桧看了之后就大篇的理论讲起来，我从小就读书，中秀才，中举人，得进士，然后又中第一名的状元。现在所有各国的文件来都先要经过我审阅，然后才能决定怎么处理。如果我连这一个字都不认识，那我当什么宰相呢？这个字我是认识，但是我不想念出来。藏王菩萨一看，这真是业障深重，我真没有法子度你了，就走了。结果秦桧就堕落地狱去了。由这一件事情证明，念佛不是很容易的一件事，所以在平时要学着念佛，修净土法门，等到临命终的时候，就会往生极乐世界。二、轻业障，其一，虽知念佛重要，但懒于念佛，心定不下来，打不起精神。其二，念佛时佛号一跑掉，能立刻察觉拉回来。其三，念时可以抑制妄想，越念妄想越小，头脑越清楚。而业障轻的人，如果能够潜心修行，业障就会慢慢变少。因此我们只有心无挂念，才能够得到解脱。佛家有语，一切业障海皆由妄想生。人最苦的不是身体上的煎熬，而是内心的执着与妄想。如果我们度不了自己的心，人生注定苦恼不堪。业力轻的人懂得放下自在，不纠缠别人，不伤害自己，这是最好的放生。人生许多事，除了生死，皆是小事。《心经》开篇便提到，观自在菩萨，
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我们若能观一切法无常、无我、不执着，放下就是大解脱。三、微业障，其一念佛不易生病，防止灾厄、魔魅及一切不吉祥之事；其二念时，心平气和，心胸自然开阔，包容一切，不起分别心；其三修行中会有瑞应、好梦；四即微业，其一修行中会逐渐降伏贪、嗔、痴、慢、疑、五毒；其二金刚持念时，反闻自性，能听到内有佛号，清清楚楚，字字分明；其三念佛时能兜摄六根，净念相继，丝毫妄念不起；其四念至念而无念，无念而念境界时，与别人说话或工作时，佛号仍能绵绵不断。一念嗔心起，百万障门开，内心负能量越重的人，福报越浅，业障越深。动不动就爱发脾气的人，心量太小，不懂得忍辱，这样的人也成不了大气候。你越是抱怨，运气越差。世人都希望佛光普照在自己身上，其实这光是自己给自己的。内心光明，有正能量，福气才会上门。古来大德有一偈子：假使百千劫，所作业不亡，因缘会遇时，果报还自受。意思就是业障会一直跟随着你，永远都不会消失，直到有一天因缘会遇了，你就要承受与之对应的果报。那么学佛和业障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应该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快速消除业障，真正做到前途一片光明呢？以下有几大征兆，正预示着你的业障在慢慢消除。一、心态越来越平和。业障消除的第一标志就是你的心态越来越平和，越来越柔顺。以前的坏毛病、急脾气、贪嗔痴慢疑等恶习正在一点点地减少，这便是学佛给我们带来的实际好处。且不说修行悟道，仅此一点足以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受用无穷了。拥有了好的心态，凡事能做到知止、定、静，沉下心来思考，谨慎思维，注意自己的一言一行，你必然容易抓住事物的本质规律，从而有所得。纵观古今，在各个领域能有所成就、有所建树的人，无一不是在心平气和、气定神闲的极致专注下获得的。佛法的本质在于修心，因为心才是一切的根本。心态平和，与世无争，也就意味着你减少了很多妄念、执念，内心达到了清净，这些都是与佛菩萨相应的。二、善缘越来越多。你一定有一种感觉，当你感觉自己做什么都不顺时，身边反而莫名其妙地多了很多恶人、小人等一些负能量的人，使得自己的情况变得更糟，不由发出屋漏偏逢连夜雨的感叹。而与此相反，当你一切顺风顺水、鸿运当头之时，你会感觉到身边多了很多善友相助，他们的出现往往会在关键时候拉自己一把，促使事物继续朝着好的、正面的方向发展。这是自己广结善缘的因缘所致，也预示着你的业障正在消除。三、精气神越来越足。我们非常熟悉的一句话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反过来也一样成立。当你保持自己的精气神十足的时候，你也一定会不断地遭遇各种好事。这就是意念的作用，你是什么样的精神状态，就会形成不同的能量场，从而吸引到与之相应的一切人和事物。因此佛教说，放下屠刀就可以立地成佛。转念只在一瞬之间，念头一转，心态一变，精气神也会跟着一起向好的方面转化，身口意协调一致，正能量场就会越来越强。这时你能预见的只能是善缘，即使之前的恶因未消，由于没有恶缘的加入，你也不会承受恶报，而只会善报不断。
当然，真正从佛法的角度去理解业障的问题，正如之前所说，只要业因存在，严格说来业障是不会消除的，但是我们完全可以做到控制其不发生。只要我们一直行善，一直积福，哪里会有恶缘成熟的一天呢？综上所述，我们可以知道怎么去测试自己的业障，也可以找到办法帮助我们消除业障。印光法师讲，菩萨畏因，众生畏果。菩萨知道恶因之可怕，只会种善因，众生则畏惧果报的降临，从不去想前因。如果一个人能清楚了解所做行为的后果，就有动力去忏悔。因上努力，果上随缘，善因能使人心安。如此就会在某一时刻，因缘具足，念头一转，便如改头换面一般，业障尽消，了却烦恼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，请给我点个赞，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，或者分享给您的朋友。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，咱们下期再见。